近期台湾市场一口气来了3款小折叠手机，分别是 Samsung Galaxy Z Flip 6、小米 Mix Flip， 还有 Motorola 的 Razr 50 Ultra。其中 Mix Flip 还有 Razr 50 Ultra 不仅价格相近，在设计跟功能上也有类似的想法，让不少朋友开始出现了选择障碍。这次就以规格面、功能面还有拍照面3大方向来帮大家整理一下，哪一款手机更适合你。嗨，大家好，我是 Kissplay。前阵子有观众问我，小米的 Mix Flip 还有 Motorola 的 Razr 50 Ultra 这2款小折机，到底该选择哪一支比较好？说实在，我没办法给出确切的答案，因为2款手机各有擅长，而且价格几乎相同。如果不知道明确的需求或是偏好，真的很难有结论。所以这一集其实不是用来比出高下，而是以不同的需求来让大家知道应该要选择哪一款。所以接下来会从外观、硬体规格、效能规格、特色功能，还有拍照这几个部分进行比较，让大家选择时候可以参考参考。小米 Mix Flip 还有 Motorola Razr 50 Ultra 在外观尺寸部分差异并没有太大，底下直接列出比较表让大家参考一下。以外观规格来说 ，Razr 50 Ultra 比较狭长一些，厚度比较薄，重量比较轻，但两者差距真的很小，基本上保护壳装上去之后就可以当成没有差别。萤幕部分规格也让大家先看一下比较表。萤幕的硬体规格来说，两者尺寸也几乎相同，但在解析度上面，无论内外萤幕 Mix Flip 都更为优异。色彩表现上，两者虽然都有 DCI-P3 的广色域，但是 Razr 50 Ultra 的色彩表现比较浓郁一些，这点就看个人喜好。Mix Flip 所用的 AMOLED， 还有 Razr 50 Ultra 用的 PMOLED， 到底有什么差别呢？其实就是早上跟下午的差别。不对，好，理论上 PMOLED 是更为省电跟省成本的面板，但在反应速度上就没有 AMOLED 这么的快。不过两者的反应速度都比 LCD 快非常的多，所以基本上人也很难分辨。这部分的话，要省电要色彩浓郁的显示器就选择 Razr 50 Ultra， 要有更快的反应速度、更高的解析度就选 Mix Flip。而内页折痕部分，如果单看2款手机，凹痕都不是很明显，但2款摆在一起时候 ，Razr 50 Ultra 更浅一些，触感上的凹痕感也更少一些。防水性部分 ，Razr 50 Ultra 有通过 IPX8 防水认证，但是 Mix Flip 没有进行防水认证。另外 ，Razr 50 Ultra 经 SGS 认证可弯折超过60万次，而 Mix Flip 是50万次。那2款都是相当耐用，所以这点我觉得大家不用太担心哦。在外观规格部分，整理挑选指南表让大家参考哦。小米 Mix Flip 跟 Motorola Razr 50 Ultra 效能规格部分，先以表格分享给大家。以规格上来看 ，Mix Flip 在处理器部分是高一阶，加上有着 3D VC 散热系统，理论上效能一定会更优异。我们直接以跑分来确认。安兔的部分 ，Mix Flip 获得180.5万分 ，Razr 50 Ultra 则是获得110.7万分。Geekbench 6部分 ，Mix Flip 单核2207分，多核6640分 ，Razr 50 Ultra 单核1668分，多核3379分。以数据来看 ，Mix Flip 是高出不少，但其实以一般的工作跟游戏的运算 ，Razr 50 Ultra 也都能应付，所以这点我觉得大家也不用太担心啦。电力部分就比较有趣了 ，Mix Flip 有着4780毫安时的超大电池 ，Razr 50 Ultra 也不小啊，有着4000毫安时的电池。但有趣的是，在相同条件下进行 PC Mark 工作 3.0 的电量实测 ，Mix Flip 模拟得到15小时23分的成绩是非常好的续航，但没想到 Razr 50 Ultra 居然达到15小时49分。这部分当然还有一些误差存在，但即使这些误差让两者续航平手，我认为 Razr 50 Ultra 的电量控管机制是相当优异的。充电效率部分
Mix Flip 的功率比较高，有着67瓦，而 Razer 50 Ultra 是45瓦，但却多了15瓦的无线充电，并可以提供5瓦的反向充电。效能部分的选购指南同样整理成表格让大家参考咯。小米 Mix Flip 跟 Motorola Razer 50 Ultra 都是主打外萤幕的可用性，但两款手机的呈现方式完全不同。Mix Flip 以接近16:9的方式搭配智慧舷窗的通知栏位，而 Razer 50 Ultra 则是使用全萤幕的方式呈现。以浏览网页的方式进行比较 ，Mix Flip 的外萤幕与内萤幕的呈现方式比较接近，基本上就是等比例缩小。而 Razer 50 Ultra 则是有比较宽的浏览空间，以浏览面积来讲。Razer 50 Ultra 确实比较大，但页面部分内容会被镜头区域挡住这部分就是看个人使用习惯而定。对了 ，Razer 50 Ultra 要使用全萤幕时，可于浏览分页时设定为全萤幕。如果没有设定，显示区就会排除镜头那一块区域接着以观看 YouTube 的方式进行比较，浏览频道页面时跟 Chrome 的呈现方式一样，预览影片时Razer 50 Ultra 的影片显示区会比较大。但如果镜头在上方的时候会挡到影片区，所以建议用镜头在下的方式浏览。另外 ，Razer 50 Ultra 支援萤幕可以4个方向旋转，Mix Flip 只能上下翻转。在观看全萤幕影片时 ，Mix Flip 的呈现方式非常有趣，原本只支援上下翻转，但在全萤幕时就会以大区块横向显示影片。而 Razer 50 Ultra 虽然4边都可以翻转，但在画面上就没有像 Mix Flip 那么大。所以，以外萤幕浏览器与 YouTube 的好用程度来讲，是各有所长的。外萤幕的软体可用性上，以 Google 相关的软体来看，目前 Mix Flip 可支援 Google Wallet、Google Map、Chrome、YouTube、YouTube Music 这些软体，而 Razer 50 Ultra 则是几乎所有的软体都可以在外萤幕上使用。这部分的确可用性是比较高的而外萤幕软体设定的部分 ，Razer 50 Ultra 直接在外萤幕上就可以设定新增，而 Mix Flip 要先翻开内萤幕之后才能设定，方便度上也是 Razer 50 Ultra 要稍微高一些Mix Flip 在外萤幕的呈现方式是以一页下滑方式来去寻找你的 App， 没有分页。而 Razer 50 Ultra 有着许多分页可以设定，除了首页跟软体页以外，还支援许多小工具页，这点自由度上其实也算是相对高的。最后来到通话部分 ，Mix Flip 因为在外萤幕上有设计听筒跟麦克风，所以可以直接在折叠萤幕上拿起手机就可以靠在耳边进行通话。Razer 50 Ultra 虽然没有在外萤幕设计听筒跟麦克风，但是还是可以拿起手机靠在耳边通话，只是声音的清晰度就没有 Mix Flip 来的高。外萤幕功能部分整理成比较表，也让大家参考一下。小米 Mix Flip 跟 Motorola Razer 50 Ultra 在主镜头配置部分很有默契的，都舍弃掉超广角镜头，以广角主镜头还有2倍人像镜头为主力。大家先看一下规格后，我们来进行比较。在规格上，两款手机的各镜头都是使用5000万像素感光元件，光圈大小也都相同，差别就是在感光元件的大小。所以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实拍的表现。日拍部分，两款手机在各焦段的色彩一致性都非常的好，两款的色彩都偏浓郁，而 Mix Flip 表现更浓郁一些。在1倍光学部分，两者在细致度上差异并没有太大，表现都相当好。可以发现 Razer 50 Ultra 在锐利度上有拉高点，视觉上会有细节比较丰富的感受，而 Mix Flip 整体亮度比较高，视角也比较广阔，抑制变形能力比较优异。2倍跟4倍的表现跟1倍非常接近，两款手机也都很好拍。Razer 50 Ultra 同样有着比较高的锐利度跟对比 ，Mix Flip 呢则是色彩饱和度跟明亮感比较好。在4倍的无损焦段底下，两款手机的画质都是可圈可点，其实没有什么可以嫌弃的地方数位望远焦段部分 ，Mix Flip 提供最高20倍的望远，而 Razer 50 Ultra 则是到30倍。我们直接以10倍跟20倍来做解释。10倍焦段下，两款手机所拍摄的作品都勉强还可以用。Razer 50比较高的锐利度在这边就占了比较大的优势，可以营造出线条比较明显、细节比较丰富的印象。
20倍焦段部分，两款手机的照片我认为可用度就不高了，但 Razer 50 Ultra 同样在细节部分有着比较丰富的表现。夜拍部分，我们一样从1倍焦段开始，在这个焦段底下 ，Razer 50 Ultra 同样有着锐利度比较高的特色，细节上比较有层次一些。而 Mix Flip 在暗部拉亮部分有着更好的表现。整体来说，两者我觉得都可以哦。2倍部分细节部分差异会比较小，除了色彩表现方式不一样，大体来说两者的差异并不会太大。数位放大部分4倍我觉得还可以啊哦，是在可用的边缘啊。两者在表现部分啊也没有太大的差异，但在10倍以上，两者照片我都不会想拿来用啊，所以让大家参考一下照片就好哦。Mix Flip 在夜拍的色彩表现还有明亮感部分，大体来说都比较好一些，是相对比较讨喜的色彩。细致度部分，两者差距在夜拍部分已经拉近不少了哦，但 Razer 50 Ultra 的细节表现还是稍微丰富一些。微距表现部分 ，Mix Flip 采用浮动镜头设计，2倍望远镜头的对焦最近距离只有9公分，可以进行更近距离的拍摄。Razer 50 Ultra 虽然没有浮动镜头设计，但没想到，我自己实测之后发现对焦距离也差不多9公分左右，到底怎么回事呢？后来才发现，在近距离拍摄的时候 ，Razer 50 Ultra 会自动切换到1倍的主镜头进行拍摄，这也不失是种权衡的做法啦。那表现如何呢？细节上 ，Mix Flip 的确比较优异一些，尤其需要再次裁切的时候啊 ，Mix Flip 的超级微距的可用度是更好的。但 Razer 50 Ultra 也不会算太差，依然是可用的微距拍摄哦。在拍摄部分的特点也整理成表格给大家参考。最后来总评一下，经过一系列的测试比较之后，真的两款手机都超级优异，即使某个功能没有对方强，但也都是好用的，只是因为有了比较，所以才会有更好的一方出现。那该怎么选这两款手机呢？这边也整理成表格让大家参考。以拍照来说，如果喜欢色彩丰富度比较高的作品，可以选 Mix Flip。如果要细节更高的，我觉得可以选 Razer 50 Ultra。但综合来看，我觉得两者，我觉得差不多哦。选哪一款我觉得都可以。以效能规格来讲，喜欢效能更优异、充电速度又快的，当然就是选 Mix Flip。如果你想要有无线充电又防水的，就选 Razer 50 Ultra。续航部分，两边其实差异不大，都非常的强哦。外萤幕功能部分，我认为 Razer 50 Ultra 的好用程度是比较高的，但如果常常需要在不开启萤幕底下接电话，Mix Flip 是有比较好的一些体验啦。内萤幕跟外萤幕的规格上，采用 AMOLED 的 Mix Flip 表现比较好，但 Razer 50 Ultra 采用的 PMOLED 就表现在省电上了哦。萤幕折痕部分 ，Razer 50 Ultra 的凹痕比较浅，以视觉体验上会更好。耐用度部分，两者都有通过 SGS 认证，虽然测试次数一个是60万次，一个是50万次，但我觉得手机如果真的要坏掉，把手机摔在地上坏掉的几率会比因为折叠次数过高坏掉的机会更高哦。以上就是小米 Mix Flip 还有 Motorola Razer 50 Ultra 该怎么选的所有内容。感谢大家收看这一期节目，希望大家也会喜欢这次的内容。如果有任何的问题或建议，也可以留言让我知道。我是 Kiss Play， 我们下次见喽，拜拜。